吃饭吃这个宽面，然后配点梅菜扣肉，还有萝卜干。萝卜干2种口味。小狗长大会骂我了。香辣和麻辣。妈妈。会。小狗长大会骂我了。会骂你。谢谢。我还有一个视频，阿姨在我视频下面评论说你夏天的时候你就怀孕了，肚子都这么大了，你到现在怎么还没生啊？你怀的是个哪吒吗？啊，谁给我放风出去？我怀孕了？没有怀孕。怀谁的孕呢？只是我那时候吃的胖。我好喜欢吃这个香菜。我们家小黑怀孕了，我们家小黑生了8个小狗仔。我家小狗玩游游，我家小狗玩游游。不要游游，它冷，它害怕冷。俺用这小我吃了，蛮爽的。这块还有多些。这块给小黑。